个泡菜它基本上做好立刻就可以吃了。回到家，我会把外叶剥掉一些，好，然后留着这样子。我的第一个步骤，如果就算要洗，也只是把它火开，然后拿去水龙头，冲一下。可是我可以告诉你，这个是没有意义的。洗心安呐。对，因为那也不，因为也告几here，你真的想洗干净，你再怎么冲，它还是不干净，而且这样子很容易把菜的品质给弄差了。水伤。对，我们等到整个菜都软化了之后，你要来洗，那时候任你想怎么洗，你都可以把它洗得很干净。然后呢，看起来把它中间地头取掉。我们就在家里面。我们先讲重量，好，盐的比例。你在家里面找大一点的塑胶袋，你只要记得1斤的高丽菜，我们现在要用对的盐去软化它的话，是在它的3%到4%的盐分，3%。那我已经帮大家称过了，我们平常节目用的这个量匙，它是一勺，对，就是大匙，它差不多是20克到21克，你的手轻跟重而已，刚好只要1斤，你看看哦，600克是。3%是多少？是不是20几？刚好就1汤匙。OK， 对，就很准。1斤，你的看哈，对，1斤1斤哦，对，1大匙的盐，对。然后呢，我们把，比如说我现在这样是不是1人分1半？对，我们家里没有那么大嘛，对，一边是1匙半，对，所以1又1/2，对，对不对？然后来，另外还有一袋，好，对。好，所以你的袋子只有盐，你要去碰菜，它不是那么好处理，所以我们要用水来带动。对，好，那你基本上来，我们大概如果1整颗的话用半杯，然后我现在就刚好半杯把它倒成半杯，两个，各有。就把盐水，所以如果你家的袋子够大，你也可以全部都做会的，对啊，因为我们今天现场的袋子就这么大，所以我把它分成2包。好，切的 size 要大概什么样？什么样的 size？ 你可以剥开给大家看。呢？差不多啊，一页一页啊，都把它拿捏在像这样子，差不多4口的大小。对啊，4口的大小就可以把它，不要剥散。哦，剥散。不剥散，对。然后你们有看到我现在拆外叶大的部分，就不要就是都是1刀切，否则里面就太小，里面就太小，对。所以你看看我会把它，然后就塞啊，不压，为什么？你一压，它现在菜是生的、硬的、脆的。我刚说摇嘛，不要摇啊。所以呢，我们拿个塑胶袋，不橡皮筋。然后就把它的口给它就顺着袋子的样貌初步的翻动，让它那个盐水可以接触到菜叶子。对，然后再来你要给它的就是时间，我就每一包同样都摆同一个方向，杀青的动作。好，这样子就开始加。然后是不是做完排好了，对不对？是。等会回来。OK。然后我又出门去工作了，不管它了就放着，等到我要出门前换好衣服要出门的时候再翻一个。这样子啊，反正就然后收工完回家，对，就把它这样子哦，你不用一直，你要的是给它时间，是，而不是很多人做泡菜开始说要打盐，然后开始拌，你每拌的一个动作，它就伤到菜，对不对？它就受伤了，那个卖相就对，然后这样子的话，它就会慢慢的，你再1次2次翻，你就发现哦，那个菜。越来越微，来在旁边。OK， 好，同样的情况，这一包是我们刚刚才处理完的，有没有？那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，这些所有的菜，它呈现的，就是软软的，是软软的，好是嫩哎。否则的话，刚才那些梗子的地方啊，你一折会脆掉。对，你可以看到，那这个时候。有那么多余的盐分，我们是不是要洗？你看你要洗多干净，这时候水给它坑后做多少烫，给它抖了去，手在里面淘，它也不会把菜给弄伤。然后呢，淘好之后也不要用手去捏，通通把它打到那个皂梨上面，用滤的，
你可以看到。我在家已经滤过一段时间了，是。结果再带在路上，你看看没有别的，还在继续出水。对，你就是后移，好，你就安呢转播，你可以看到它就这样子，是真正的没有受伤的，它是没有受伤的，可是已经杀青了，你可以看到它软到是这样，可是它却没有任何的手伤，没有那个碰伤。OK， 好，这样子就可以准备，我们就来做，有这样的菜胚，我们就可以做各式各样的一个。泡菜好，那我们第一个我们就说做原味的那个是焦香的泡菜。那我自己是很喜欢这个口味的泡菜。我今天有买到绿的辣椒，我今天做的成品是那时候没有绿辣椒，我昨天买的。那这个有我就放进来，好，在家里面这个它腌好了也好吃。是。一般我的糖如果是1斤的菜，1斤的菜藤啦哈。大匙，好，2大匙，2大匙到2大匙半，3大匙甜一点都可以。好，那我今天因为没有做那么多，好，我就用那个1斤的量，就用1半，好，然后那个白醋，刚好我们就用半杯，好，对，就是5汤匙到8汤匙，这是每个人喜好的酸甜味不一样而已，对，所以这没有什么对或错，好，然后就把它。坑里吧，好，然后呢，我自己喜欢它有特别的香气，所以我放一点大红袍，花椒，对不对？所谓大红袍就是蹦开的那个外壳没有里心，不会麻，它只有那个香味的。我们今天就示范一下，如果你这样，你做好了那个菜胚，基本上你就可以进来弯转改关呢，好，然后呢就这样子。不要再去抓麻它，做泡菜就是你要给它一点点的时间。是。好，然后这些我们把它装到保鲜盒，中午做，2个钟头后基本上对，晚上吃绝对很好吃。OK。所以就很方便。那你会看到它做出来的菜是完全没有碰伤，非常干净的。那这是我们第一个。OK， 好，第一个我们的原味泡菜。目前为止已经制作完成了，我们来朝第2个黄金泡菜下手。黄金泡菜呢，我们在家你可以最容易取得的，红萝卜，这个时候也都要用灯丢洗，然后你不会顺当不会看红白。好，就挑那个所有这个红萝卜里面最红的那一根啦，好，把这个胡萝卜稍微切一下切的目的。是为了待会儿搅打的时候呢，比较方便，对，比较容易成功。好，我被醉了，免哦，免醉啊，等会要有醋嘛。好，然后在这里面蒜头看个人，外面卖的我好几次吃到都是蒜头味放的太浓了，对，它会发酵的很厉害，那后生蒜的味道，所以2颗3颗都 OK。好，然后辣椒，看每个人掰了丢进去，对，喜欢这个辣椒它除了提辣之外，一点辣之外，它有一点增色，就是让它那个红更艳一点。对，好，然后再来脆花生，有的人会用什么日式的什么胡麻酱，特别要买什么胡麻酱什么的，只要坚果类的油脂。都 OK 所以在家里面我就用头刀来，你放正吧。1、2、3、4，好，都去吧。好，那这个糖的比例，4汤匙、5汤匙、6汤匙都是 OK 的。OK， 这也是看。为什么你没有说我老师公2斤啊？你买几个2斤3两，然后那3两都不要吗？就是都放进来做了，然后这个就是微调一下而已。1、2、3、4，我们今天用5好了哈，然后再来醋，4大匙、5大匙，就是跟这个糖对比的分量都可以。好，还有再来香油，1、2、2大匙、3大匙够了，好了。就这样子就好了，对不对？要打成酱，好，要用孙动吧？要很细吗？要让那个花生变碎，产生了乳化的效果，因为里面有醋，有花生的油脂，然后它就变成像浓的泡菜酱，对。
好了，好，好了，对，没有想象中那么难打，对，就真的变成金黄色的，刚刚是橘红色的胡萝卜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来倒出来，没倒完的我们等会抓一把菜进去里面晃，去抹，好，来，菜给我。 就把里面的这些酱都把它洗出来啊。对，就当抹布。好，我们连酱怎么做，我们连这些容器如何处理，都同步的告诉大家啊。对，把它不要用你的手在那边用刮也刮不干净，你就是抓每一把菜要回到盆子里面，不要浪费那个酱啊。对，好。 所有的菜胚，通通下进来，就把那个酱，刚才我们的菜在杀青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尽量让菜不要伤到。这个时候，我们要把刚才的胡萝卜、花生泥跟菜结合的时候呢，你也轻手轻脚一点。这个泡菜它基本上做好立刻就可以吃了。哦，真的啊？对，因为你的所有的味道。 菜胚有打盐，有咸味，有基底，然后它那些浓浓的酱是已经挂在这上头了。OK， 那我们今天用的是胡萝卜，那用南瓜，成熟的南瓜、生的南瓜也可以来做，好，那你可以看到立刻拌，现在夹就可以吃了。当然你可以把它放到保鲜盒，把它压紧一点，放在冰箱去做冷藏的保存，尽快吃掉。来，一个是原味的，一个是黄金的，我们稍微盛盘一下，马上上桌品尝。